我觉得你们到一个年纪，是，所以其实觉得自己想要学的东西，会更多，是，不足的地方更多，是，所以这个奖对我来讲是一种肯定，嗯，因为有时候我也常觉得，其实越简单的东西，我觉得越难演，是，所以一直在，尤其像阿水这个角色，他是一个。中低下层的人，他没有机会去发声。是。那我一直觉得这个奖就是，如果阿水还在的话，我觉得他在抢劫的那个时候的那一段台词，应该是这个时候要讲。是。